好，来写好了吗？哎，四个都好了四个都要在上面哦。对对对，等一下，对啊，你觉得你有没有气喘啊？有没有气喘问题啊？他有哎，他搞不好他知道症状，对啊，对不对？我只有感冒，没有，好了吗？好了，没关系了。好了，来，很肯定，很肯定，肯定翻牌。那我们厉害队是气喘24， 24感冒13， 13，哎，哇，我们气喘是12，感冒是34。哇，厉害！这一题真的是有难度啦，我对甚至觉得都已经有一点到是那个医生考试的那种水准。对啊，到底其实，在门诊里面很常遇到爸爸妈妈问说，哎，气喘也会咳嗽啊，然后呢，感冒也会咳嗽，那你到底要怎么分气喘，怎么分感冒只？有3是感冒，所以呢，你看哦，感冒是病毒感染造成的对，气喘跟病毒无关，是气管发炎。所以哈，我们的几个大方向，如果你有发烧，你就比较偏向病毒感染那边，你可能就不是偏向气喘这边。然后呢，再来看它时间拖延长久，如果你是感冒，甚至不吃药，1个礼拜、2个礼拜自己会好。但是气喘如果不吃药，你的发炎一直都在，可能长期都咳嗽。再来呢，大家有一个概念，就是如果我一整天会挑时段出症状的，比较偏气喘、偏过敏。例如说鼻子过敏的人早上起床打喷嚏，例如说气喘的人半夜咳嗽，所以这个夜晚症状明显比较偏气喘。然后呢，气喘的人他会觉得胸口绑绑闷闷的，吸气吸得进去，吐气吐不出来，所以他吐气的时候声音会比较沉重，甚至会出现。哮喘，黑哭，对，这个动作其实很辛苦哈，所以夜晚症状明显，胸口闷闷绑绑，呼吸声音沉重，都比较偏气喘。那咳嗽有痰哈，比较偏向感冒，但是如果气喘会不会咳嗽有痰？其实气管发炎也可能会有分泌物增加，也可能会有一点痰，但是呢，比较偏向感冒是没错的啦哈。所以在这里呢，提醒大家说，如果我们的孩子真的说反复咳嗽、半夜咳嗽、超级明显的咳嗽，那就真的比较偏向气喘这件事，而且气喘跟感冒可能一起来哦。所以这一题如果明白要讲。我比较接近了，我比较接近，你看，是说你这题太难，陈医师是对，我觉得2对应该都算错了。反正我们本来就领先，没关系啦。对啊，陈医师都说错了，那个耳鼻喉科我要分享就是有一个上班族，他咳嗽咳了2个多月都没好，这么久，对，然后他就一开始看医生，医生就刚可能是有点感冒。然后给他开一些止咳化痰，然后一些药回去吃，觉得好像白天都没什么事晚上可能就咳个1、2声，就他觉得好像是因为鼻塞吸到冷空气，所以气管比较敏感，所以咳嗽。所以他就觉得后来就懒得去看医生了，直接就去药房买成药，或者是买一些不知道哪里来的药。他吃了觉得真的好像有效，可是没吃又会哑起来，可是到后来。就真的晚上的时候，他咳嗽咳到会有点想吐，甚至吐出来，然后会有点喘不过气的声音。这时候真的他发现真的喘不过气，然后嘴巴已经开始有点发抖了，他才赶快叫救护车去急诊。就是很明显验出来就是很严重的一个气管发作。对，这时候在那边打针，然后吸针气，过了住院的2、3天之后才回家。对，所以要特别注意，你气喘跟感冒有可能并行，有可能好了。你可能感冒好了，有可能气喘还是留在你身边，所以真的是一段时间超过2周以上的呼吸道症状，还是要记得看医生，会比较安全。哎呦，3比2，现在今天很容易2队都错了。来看最后一题，题目太难哈。天冷，很多人会穿发热衣来御寒，如果穿法不对，能够保暖的化学原理可能无法发挥。请问挑选发热衣需要可以什么功能？还有穿起来不能太怎么样？这个医生也不一定会对嘛，对不对？严重，后重，后重。好，翻牌可以了。哪一个写产生热量，然后不能太厚重，穿起来不能太厚重。对呀好，然后这边也是写吸湿排汗，穿起来不能太松。对，我跟你讲，我以为他是穿发热衣的达人，他超厉害的。
对啊，所以他刚写的时候他很有自信，你看写很像要发热、蓄热，然后还要湿，但是松是他说的，排汗。啊？我们把手贴一点。对啊，怎么样叫歇啦？如果你穿很浪很松，像 T 恤那样子，很浪，很浪，就是这样。好，这一题我们请袁医师帮我们解答。标准答案，哎，这答案是你刚刚给我的，是不是？完全是这样子啊。第一件事情哈，你要知道，这样子的发热衣，它基本上是让衣服产生点热。那产生点热的时候，你身上如果一直有汗，很热，散不出去的话，对身体是非常非常不舒服，而且汗水。冷空气反而会造成很不舒服的感觉，所以它第一个，它一定要有排汗，它要透气，要排汗，那它可以出来。那再来呢，它不能太宽松，因为太宽松的时候，你出了汗，水分会在那边一下子出来的时候是有一点暖暖的，但马上就变成冷水，冷水后你又穿在那边又不透气的话，这觉得非常非常不舒服。所以标准答案应该是排汗，不能太宽松，真的不是。我很怕冷，我记得。对，因为我很怕冷，然后像我们之前来不是都会被奶哥还有制作人说你怎么穿那么多？那我就是真的天生很怕冷，我是比人家提早换季的人。然后呢，以前也会穿发热衣，但是就像刚刚医生说的，发热衣很容易有的很紧，紧到不舒服，像塑身衣。对，像塑身衣那种，或者是里面啊汗排不出去就会黏黏的那种，那就后来就没有穿，直到5年前，我今天穿的这个就是我从5年前然后出去那个北海道开始我就穿到现在，这是一个秘密武器，它真的很舒服，我晚上睡觉也会穿整套哦。哇！对，所以我今天要带来分享给大家。耶！怕冷了。我今天穿在身上的呢，就是这件温灸发热衣。然后呢，它为什么厉害呢？是因为它有远红外线纱，它里面有远红外线的纱线，对，它可以帮忙，就是一穿上去之后就会开始发热。然后呢，像我现在身上的这件，它是第5代，它还有加入了石墨烯纱。还有跟那个6种的微量元素，那它的就能够帮忙传导热更快，然后更暖。对我身上穿的这件呢，因为有刷毛嘛，比如说当我们一穿上身上的时候，刷毛贴在身上，它就开始保暖。然后呢，它高达0.84的远红外线，可以促进身体的循环。那通常呢，就像刚刚医生不是有讲，衣服比较宽松的时候，冷空气可能就会进出。对，它没有它的这个中空纤维，它可以呢帮助把热空气保留在里面，然后冷空气隔绝。所以在这个里面这个温循环，你整件穿起来其实是非常的保暖的。是。然后呢，第2点呢，就是我很喜欢这个发热衣，它有一个就是刚刚医生讲的，它吸湿排汗功能非常非常的强。像我那时候穿呢，是我穿去北海道滑雪。那我们在运动的时候，还有滑雪很紧张，不是会尖叫什么，就会很热。然后还有在日本啊，就是比如说有暖气房，那里面就很容易流汗嘛。那其实以前常常穿到的发热衣，会觉得很像里面就是湿湿的，对，湿湿的，很像感觉穿雨衣一样这样。可是这件完全不会。我现在就做一个小测试，给大家看看。就是说这是水，然后这就是这一般的，那我现在就把水倒下去。完全不吸水，完全不吸水。可是你看哦，我身上的这件第5代的这件，哇，吸下去。对，当汗水就是碰到这件衣服的时候，它会马上迅速吸收，然后马上挥发，就是会排汗，对，会马上把它排干，然后所以穿起来会非常非常的干爽。对，这是非常非常大的重点。所以我自己在家，即便就冬天的时候，我是可以穿着睡觉，不会觉得就是很不舒服。你们可以看就是照片，对，就是我的照片，你看这是在日本，它也有裤子哦，它有裤子，然后我就穿整套。虽然啦，我朋友都说你很像蜘蛛人，可是其实它非常非常的舒服，就是很柔软，很舒服。而且你有一张是你滑雪只穿发热衣哦。对，我以前呢都会层层叠叠穿超多，又很怕冷。可是我后来就发现，其实只要穿1件，然后我外面只有穿1件那个外套，就是外套，就是滑雪外套。其实我一点都不会觉得冷。厉害。对，然后大部分人对发热衣就是会排斥，都会觉得说天哪，穿起来好紧哦，很绷啊什么的。
的。然后像我自己也很喜欢穿这种很宽松衣服的人，可是我很喜欢他们家，就是因为其实它的衣服是非常的舒适，就是它有加了8% 的弹性纤维，所以呢，你就是穿起来是不会觉得卡卡憋憋，然后再穿塑身衣那样。那冬天的时候啊，大部分我们要出国的时候，不是都会带一大堆衣服？像我以前都带超多，一大堆厚帽子对厚重对啊。其实还没出去买东西，行李箱就已经满了。可是你看哦，这一件就是它 M 号的才90公克而已。其实完全不在中间，携带方便。其实携带超方便的，你即便丢到背包里面，其实也都很轻。我好需要这个。对，这5年来的穿着的心得，今天想要分享给大家，非常推荐大家。太厉害了！谢谢薇薇。那我们结算成绩喽，2队平手。本节目惯例，平手就是一起处罚啊。然后我们今天因为考的是天冷，所以惩罚就是呢，促进血液循环的交互蹲跳，在健康步道。这个我又不怕。来，你不用。来，那个我们男生代表。哪个好 man 哦，哪个好 man 哦。来，回去哦。但说不定苏红不想。不行啊，就是男人要承担啊，要么像什么男人？真的。交互蹲跳，3下，1下，2下，3下。哦，哇，你几岁？对啊，怕什么？对不对？真男人刘苏红，还没1下哎。哇，好痛哦！真男人，真男人，谢谢。我们说 ending 啊。对。像我们开头说的这个冬天寒流来了，就有很多社会新闻。对呀。所以大家真的要注意健康，像薇薇推荐这个就很棒。这样保暖真的很重要。是。那保暖又到说真的让大家觉得很舒服，对，没有压力，又排汗各方面，让你身体的没有那么多的负担，你穿起来舒服。对啊，大家也不要慌，因为这个节目结束，奶哥还是会去跳的，好不好？我们待会再录出来，再投出来。我们很公平的。靠这有什么呢？真的，祝大家健康哦！谢谢。别忘了订阅我们的 YouTube 频道，并按下小铃铛，看我们最新的影片。如果想要收看更精彩的内容，记得选旁边的影片哦。